变形金刚作为有血有肉的机械生命体，那么它们也会像人类一样生病吗？一般来说，作为钢铁之躯，变形金刚通常很难生病，但在感染了病毒之下，他们的身体机能也会被腐蚀殆尽。比如在变3里被御天敌偷袭的铁皮，在那把宇宙秀容枪的腐蚀之下，即使铁皮拥有无人能及的防御力，也很快就化作一滩铁水消散在风中。而在变7里，天灾发射的钩爪同样也携带了致命病毒。飞剑勇士在感染后逐渐开始暴躁狂化，最后更是彻底沦为天灾的爪牙，而领袖擎天圣也不得不出手杀死了这位曾经的部下。除此之外，由于地球环境的特殊性，大部分变形金刚在来到地球之后，如果没有及时得到能量的补充，那么就会逐渐氧化生锈。比如在变5登场的斗牛犬和中尉，由于早在2战时期他们就已来到地球，因此随着他们能量的流逝，身体的大部分机能都已经开始退化，而斗牛犬更是患上了严重的老年痴呆，中尉也彻底失去了作战能力，即使实力能量远超2人的天火，也由于长期处于氧化之中，最后变得锈迹斑斑，再也不复从前。